那第三个字呢，是意涵是向天，哦，那指的是我们居住呢有形有相的这一个世界，哦，那第四个字、第五个字呢，就是我们祖师的一个名号，哦，那所以我们说，刚刚玄关有说嘛，那个像信用卡，哦，所以呢，信用卡、提款卡。哦，所以呢，口诀呢就是我们的密码。哦，我们都知道呢，用卡呢领钱呢要有个密码嘛，对不对？才可以提款。哦，所以呢，这个密码就等于是我们第二宝的五字真经，就是一二三四五。哦，所以呢，我们才会按这几个数字才可以领钱嘛。哦，那口诀呢就是真言，就是我们的慈悲心。好，哦，那所以呢，弥勒佛呢，他呢从出发心就说他不食呢众生肉。好，哦，那最初呢就是以我们的慈悲心出发，慈呢就是我们快乐的心。好，哦，那如果说哎我们众生没有快乐幸福呢，所以我们就要想办法给予。好，哦，所以呢，弥勒祖师呢，他发愿呢，在净土呢成佛，哦，让每个人呢，哦，都享受呢幸福快乐的，哦，那弥勒佛呢的佛心呢广博，哦，那我们白羊弟子呢，哦，念无字真经啊，就是要与弥勒佛的心一样嘛，哦，就是随时随地啊，哦，依自己的力量呢去帮助别人，哦，让别人呢，哦，觉得安乐，觉得幸福。那所以呢，素食呢就是不杀生，哦，也就是在增长我们的慈悲心，哦，所以呢，我们白羊弟子呢信仰我们弥勒佛呢，持念呢，哦，我们弥勒佛的一个圣号啊，哦，就是让我们生发那个慈悲心，哦，那弥勒佛呢，我们与弥勒佛呢慈心感应嘛，哦，就是我们有说诶上善生天佛愿多率天嘛，哦，所以呢我们白羊修士，哦，我们白羊弟子呢，哦，要常常的去，哦，观念着